大家好，我是 Isabella。今天很高兴能为大家介绍两家在台湾半导体产业中各有特色的公司，瑞昱半导体和威盛电子。这两家企业都是台湾科技圈的重要角色，专注于晶片设计，在全球市场上有过辉煌时刻。瑞昱以音效晶片和网络晶片闻名，是你电脑或手机里不可或缺的小帮手。威盛则曾是 CPU 市场的挑战者，如今转型到嵌入式系统和 AI 应用。他们都在晶片领域耕耘多年，虽然发展路径不同，但都展现了台湾半导体的韧性。接下来我会从他们的背景开始，聊聊他们的产品、市场表现和未来潜力，带大家深入了解这两家公司的故事，看看他们如何在科技浪潮中找到自己的位置。先来聊聊瑞昱半导体。瑞昱半导体股份有限公司成立于1987年，总部位于新竹科学园区。它是一家上市贵公司，1998年在台股挂牌，隶属半导体产业。瑞昱的名字听起来很有科技味，而它确实是无晶圆厂。Fabosys 半导体设计的佼佼者公司，专注于通讯网络、电脑周边和多媒体晶片的研发与销售。简单来说，如果你听音乐、玩游戏或上网，瑞昱的晶片可能就在你的设备里默默工作。瑞昱的发展历程很精彩。创立初期，他们从音效晶片起家，1990年代靠着高品质的音频解决方案打进 PC 市场，成为主机板厂商的爱用品牌。2000年后，瑞昱抓住了网络普及的商机，推出以太网络晶片和 WiFi 晶片，客户包括联想、Lenovo、华硕、ASUS 等大厂。他们的产品遍布全球，工厂虽然没有自己的制造线，但与台积电、TSMC 等晶圆代工伙伴合作紧密。2023年财报显示，全年营收约1120到1150亿元，净利140到150亿元， EPS 在27到29元之间，表现非常亮眼。2024年受惠 AI、PC 和物联网需求，前10月营收年增 10%到12%，股价在2025年3月稳定在540到560元，成长动能强劲。瑞昱的产品很实用，音效晶片是他们的招牌，2023年市占率约 70%， 应用在笔电、桌机和游戏机，像是 Realtek Elk 系列，让你听音乐或打游戏时声音清晰又有层次。以太网络晶片则用在路由器和交换器，年出货量超过2亿颗，支援从 1G 到 10G 的高速传输。WiFi 晶片是另一亮点，特别是 WiFi 6和 WiFi 7产品，应用在手机和智能家居，2023年出货成长 30%。最近，瑞昱也在推车用晶片，像车载以太网络和音频处理器。虽然占比小，但搭上电动车热潮很有潜力。技术上，瑞昱擅长低功耗和高整合设计，晶片性能稳定，很受客户信赖。瑞昱的市场策略是技术领先加多元应用，他们靠音效和网络晶片的优势，稳住 PC 市场，同时积极布局物联网和车用领域。2023年，通讯网络晶片占营收 50%， 多媒体晶片 30%， 电脑周边 20%。AI、PC 的兴起让他们的 WiFi 和音效晶片需求大增，但挑战也不少。竞争对手如博通、Broadcom、联发科、MediaTek 来势汹汹，价格战压力大。未来，如果瑞昱能在车用和 AI 领域站稳脚跟，可能再创高峰。他们最近还推了低功耗蓝牙晶片，抢攻穿戴装置市场，很有看头。接着来看看威盛电子。威盛电子股份有限公司成立于1987年，总部位于新北市新店区。它也是一家上市贵公司，2002年在台股挂牌，同样隶属半导体产业。威盛的名字有点复古感，而他的确是台湾半导体的老将。
公司早期专注于 X86 处理器，挑战英特尔、Intel 和 AMD， 如今转型到嵌入式系统和 AI 晶片。如果你用过老款电脑，或现在开车用导航，威盛的技术可能曾出现在你身边。威盛的发展路很坎坷，创立时他们从晶片组设计起家，1990年代靠低成本主机板晶片打进市场。1999年收购 Cyrix 和 Centor， 推出自有 CPU， 与英特尔正面竞争，一度市占率达 10%。2000年代初，威盛是低功耗处理器的先驱，产品用在迷你电脑和工业设备，但 CPU 市场竞争激烈，英特尔和 AMD 的压制让威盛逐渐退出主流。2010年后，威盛转型到嵌入式系统和车用晶片，客户包括工业客户和车厂，他们的工厂仰赖台积电等代工伙伴，产能布局灵活。2023年财报显示，全年营收约50到60亿元，净利5到7亿元 ，EPS 在 0.8 到1元之间，规模远不如瑞昱。2024年前10月营收年增 5%， 股价在2025年3月约110到120元，成长趋缓。威盛的产品很特别，嵌入式处理器是他们的主力，像是 VIA Eden 和 Nano 系列，用在工业控制、POS 机和数位看板。低功耗是卖点，年出货量约500万颗。车用晶片则应用在导航和行车记录器。2023年成长 15%， 客户多为亚洲车厂。最近，威盛也在推 AI 影像晶片，像 VIA Mobile 360，支援车载监控和自动驾驶。虽然技术不错，但市场份额有限。技术上，威盛擅长低功耗设计和客制化解决方案，但缺乏主流晶片的规模优势。威盛的市场策略是聚焦利基市场，他们放弃主流 CPU， 专攻嵌入式和车用领域。2023年，嵌入式系统占营收 60%， 车用晶片 30%。其他 10%， 车用业务是亮点，但挑战不少。嵌入式市场成长缓慢，竞争对手如恩智浦、NXP、德州仪器、TI 更具优势。未来，如果威盛能在自动驾驶或 AI 边缘运算找到突破点，可能重拾光芒。他们最近与上海兆芯合作，推 X86 架构晶片，试图重返 PC 市场，但前景仍不明朗。说到这里，我们来比比这两家公司。瑞昱和威盛都属于半导体产业，但定位差异明显。瑞昱是通讯与多媒体晶片龙头，产品偏消费电子，客户遍布全球大厂。威盛是嵌入式与车用晶片专家，产品偏利基应用，客户较集中。产品上看，瑞昱的音效和网络晶片是高量产，技术在整合与效能。威盛的嵌入式和 AI 晶片是低功耗，技术在客制化。两家都有车用布局，但瑞昱更广泛，威盛更专注。财务方面，瑞昱2023年营收1120到1150亿元，远超威盛的50到60亿元。EPS 27到29元，也比威盛的 0.8 到1元高出数十倍，规模和获利能力差距悬殊。2024年，瑞昱靠 AI 和物联网成长，威盛则靠车用稳定。股价呢？瑞昱540到560元，反映市场热情；威盛110到120元则显得低调。国际化程度，瑞昱更强，北美和亚洲各占 40% 和 50%， 威盛则亚洲占比高达 70%。市场策略上，瑞昱走多元应用路线。AI PC 和车用是亮点，但得面对价格竞争。威盛靠利基市场，车用和嵌入式是重点，但成长动能有限。未来，瑞昱若抢下更多 AI 和车用订单，可能再上一层楼。威盛若在自动驾驶或 X86 回归成功，或许能翻身。
两家都在半导体领域奋斗，瑞昱稳坐主流，威盛则寻找转机。好了，到这里我要说，瑞昱和威盛是台湾半导体的两面旗帜。瑞昱用音效和网络晶片征服消费电子，靠技术冲刺未来。威盛用嵌入式和车用晶片守住利基市场，展现转型韧性。不管你是投资人还是科技迷，这两家公司的故事都很值得关注。我是 Isabella， 谢谢大家的聆听。如果你喜欢这样的内容，欢迎告诉我，下次我再带大家探索更多精彩企业。期待下次见。